病患长期咳嗽难治愈，竟跟这肿瘤有关系。她是这位女生哦，慢性咳嗽久咳，有可能是肺癌。X 光看起来也很好，没有肺癌，也没有发炎，就这样子搞了半年，咳嗽也都是一直在咳。跑到我们诊来，他就说他可以自费，去做核磁共振，还真的很巧，在胰脏的尾端真的有看到一个大概1.5到2公分的肿瘤，帮他抽一些指数，那个指数是神经内分泌瘤的指数，属于一种恶性肿瘤。我还是建议他把那个开掉，然后一开完之后，他咳嗽就好了。今晚10点，东森综合台32频道，医师好辣。